妾身也见过天真无邪、心性淡雅的魔修，本以为吾等与魔修只是修炼方法不同，求仙之路殊途同归。看你如此残忍暴虐，只是不知到底你是异类，还是那孩子是异类。喂，听说龚师兄被大乘期魔修伤了，还挺严重的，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大师兄都快被气炸了。我看这伏魔大会是开定喽。要跟大乘期魔修开战吗？可不是嘛。陆夫人，您怎么在陵园这里？啊，是你们呀？看起来身体不错呀。陆夫人的陆氏 flag 综合征太吓人了，我们跑吧。师兄，我好像突然肚子疼。快走吧，还走什么步啊？别出人命了！唉，现在的年轻人真是……好多年没见到能硬闯妾身护山大阵的人了。易前辈为何要来此地？修士大多死无葬身之地，魂飞魄散，墓园中并没有很多。那便是空位，对吧？师傅们，弟子亦相逢，自幼坠崖，修百家诀，拜问人师，得传世宝，成仙人容。万般恩情无以为报，唯有待恩师尸骨还乡，园林中遗愿。易前辈，既然要偷偷的来，就再小心一点呢。